刚到台南，今天要来带大家吃台南的美食。然后因为今天是我生日，所以我也要顺便来庆生。我们现在要往台南市区出发喽。喜欢吃炼乳，所以我叫它少放炼乳。然后它有自制草莓酱，很香，很像那个早餐店那个草莓吐司的草莓酱。我要放布丁哦，想帮我放布丁吗？那个草莓掉下去了，它到底要不要下来？是怎样？应该是这样子吧。哎呦，我看它底部快脱落了，我怕其他草莓等下又掉下去。哎，有了！你看！哎呀，哦，成功！你看，我现在吃它的布丁。很绵密耶，而且那个鸡蛋味跟那个奶香很重，很好吃。而且很扎实的，不像那个统一布丁有点就是滑顺的化工感，就是很好吃。一口布丁，然后一口草莓跟一个冰。好吃。来到瓜牛巷，好惬意哦！老房子，水仓式验水。这边好多那种就是文创小店哦，我觉得还不错哎。然后那种木头色系，我觉得好漂亮。我喜欢。而且都可以用 Line Pay 跟街口支付哎。而且你看每个角落都有画一些就是插图跟很多瓜。
赞。很熟练。现在来晚上的神农街，因为晚上点灯了，所以气氛更不一样。好吧。到处老房子，然后有灯笼点缀着。漂亮，而且人不多哎，假日过来的人很多，按今天礼拜五就还不错不错。然后很多选物店，没错。就这样子，短短一条街，然后就很多选物店啊、文创小店，我觉得蛮好逛的，很悠闲、放松的礼拜，不可能这么好逛吧？好啦，那我们这次台南美食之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。我准备要搭车回新竹，我们下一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